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还记得我那个东泉村吗？本来用户就不多，这阵呢也不知道咋的了，老爱出毛病。这不，前两天有一个放大器出了点问题，输入信号、电压都正常，不过不知道为啥本机总是断电。我这上去好几回，把本机的保险丝拔下来再插上，它就恢复正常了。有时候呢能停一天，有时候呢停几个小时，过完事呢又出毛病。我查了好几回也没查出毛病啊，我就把这个放大器给换了。换完事呢还这样，挺闹心的。不过后来我查一下用户，这趟杆呢只有一个用户，这用户呢又是在这个放大器底下，所以说我就把这个用户直接接到放大器的输入测试口上。这放大器呢直接就断电没用了。刚开始我合计挺好，省我不少事儿。这哪成想啊，这刚过1个多礼拜吧，这就有一个半年都没看的用户上我这儿交钱来了，想接着续费接着看。哎呀，愁死我了！这用户正好是这趟杆的最后一家，不接放大器呢，信号指定是不够了。没办法，走吧，再过去仔仔细细查一查，看看到底是哪个地方问题，得彻底解决了。这卡呢跟电线接触上了，不过瞅这儿没啥事儿啊。这个钢线上有护套，磨不着。看看别的地方。这还有一个过流分支，一会儿把它这个过流分支拆来看看吧，看看是不是接头有问题。你看这拆的，东一家西一家的。前两天有人说直接给这几家换成光纤，这咋换呢？东一家西一家，南一家北一家的。看看，这我们广电的新杆都立上了，完了村里说动圈，完了直接就没挂线，要不然直接光改了之后就没这短事了。啥事儿没有？那边头着呢，用不行？不行拆开啊？连点灰渣都没有，掏不出来，你说那干啥？那有啥玩意儿啊？这几分支啊？这个找输出口送下去呢？啊？找输出口送下去呢？找输出口送下去？搁哪个找输出口？我帮他送的，往底下送那放大器那玩意儿，给导输出口送下去。不就前来什么吗？前来7、8个吗？到底下不够了吗？搁这俩电一断，搁这会儿放大器一摘。放大器摘你怕不够用吗？那会儿你搁那边输出多少？输入70多点啊？70多点，然后80多点呗，80多，它底下这2空还不够，它一个户啊。你现在不是输出啊？不是输出，分支。那不行就这试呗，要不然你这找完也太费劲了。电断了，我直接掐了啊！说出哪边的这个。这线啥事没有呢，一点氧化没有。那你说啥毛病啊？钢线我看了一圈，它那个，你没看它那个电线在那排上的吗？跟咱这没在一排上。我还是能不能说线哪个地方磨着了？那处理都看了，这东西啥也没有啊。
大树里头的，那大树不是你看看。这个地方是65，这个地方啥事儿没有了。输出我没测，我直接接上了。输出我没测，我直接接上了。就是20啊？啊。那就80多呗，不够用呗。哎，希望能够呗。我下查这个盒的呗，下不了盒的，不行，后面有后腿摘了。你先上他家你测一下子，完事儿，先上他家测一下看多少，完事儿再查呗。这别查老半天，到时候人家够白查嘛。先上他家测一下子，完事儿行不行？完了再说。这发动机摘下来吧。哎，有些人问我为啥不爱上扣子，你就看这木杆，就这么粗，你说这上扣子能安全吗？能安不安全不说吧，这么细，这扣子都卡不住，这家伙咋上扣子？哎呀，就是这种便宜的机型杆，上一回老费劲了，所以一般时候我都蹬踢着。完事儿，那你过去吧，你过去给测一下子，完收拾完事儿啊，当时看不行再往前走呗。紧边上一点是吧？就是往前滚到走到头，往前拐前面的胡同进来第2家。完了，停到那儿了，指定信号不够了。一点也没有啊。嗯。输出不用测了，我直接挪到你那嘎吧，这俩应该没啥问题。这都新结的也不应该有事儿。我去，没有，我操，哎。测测输入吧，我说测输入看看吧，看这俩货都没了是吧？以前这条线路就有问题，我记得那回测到他家屋里就不高。但能用，后边我就没仔细查。82，哎，挺高呢。那他就这个分，他就这分值有问题了。中间那杆没开啊？那应该没啥问题了。哎，这就不包胶布了。包完胶布吧，水进里头。可能屋里头直接就出不来，不包胶布呢，有点水直接就蒸发干了就完事儿了。反正这个村也挺不了几年。哎，测下信号。哎呀哈，后边还不熟啊。那待会儿我再测一下吧。这个是他家的，这是直通的。
上一个是到这儿是，上一个是80，这个怎的？80到这儿怎的也得剩下70啊，对不对60也得也行啊。高端49，看低端55，差这么多啊？你说那个什么嘴有毛病啊？不能，是不是头子出问题了？那头子吧拧挺费劲。55、80，差4，一单线差40多20多个。因为找俩干脚头吧，这俩头我都重做一下得了。完事再找个零 DB， 这零 DB 直接都换了。这也没事，这也没氧化呀。哎，这还没刚才高了呢。这看刚才还那啥呢，刚才50多，现在剩40多了。哎呀，你看中间那地方没磨呀？哪地方？就这地方啊？啊，磨到树了吗？我瞅没啊，就搁那当啷着，应该没事儿。瞅一眼吧，别差这一点。啊，瞅一眼吧，别差这一点，完事儿再折腾啥的。哎呀，没事儿。82，五马力37。最后一台车压的。科技学现在平台分别打或启开，完成交易，等待返回现金，取现即可。这咋还这么低呢？坏的地方。哎，你上去车压吧，我往前溜达溜达看看。除了这树这地方不能有别地方磨着吧？那边出来82，进屋48，差了30个。这树也不那么容易给磨坏呀。哎呀，我去了，这毛病我去了，这杆还没断头啊也。蹬一蹬，看看有接头没，能蹬开不？没有啊。这根线有问题，但是哪个地方磨了还是有接头啥的没找着，
哎呀，只能换线了。但这个怎么说呢？我们这边全新改光缆了，这通轴电缆现在手里也没有啊，没办法，把后边这控先摘下来吧，给挪到前面这控上来。来，你转啊！你够了，那行了。哎呀，够了，这么长，掐掉得了。哎，做这杠9、杠12头的，这老费手指头了。我估计今晚上这手指头回家都顶得生疼。哎呀，跟他这对接任务，这回就没啥事了。看着哪地方折了啊？哪个地方啊？我瞅着应该还在这树那块儿。还树那地方？对。嗯。这没事，干折了。那这都露白了，应该能瞅着啊。没瞅着，就这，你看就这样呢。到我那嘎达？到你那块儿。那我还是头一个上的那个地方啊。哪地方去？这家伙，折腾了这老半天。啊，这回再来测一下子。啊？我说这回再测一下信号。这费劲。是。哪嘎坏了？它中间树那地方有个地方磨漏了。这树那地方磨漏了，一直瞅也没瞅着啊。这费劲。哎，这个够了，这70多了，这差老了。这就行了。这就行了。谢谢你啊。嗯，这个都够了。哎，这得是它是可能以前就磨坏了，一直可能那地方就老有毛病。但以前能凑合看，有时候好，有时候不好。这回呢，彻底解决了。树没拉下去了。树没拉下去，我把那个线换了。正好扶到旁边后边杆那个地方，你遥控呢？追过2台看一下吧。行，这回都行了。嗯。修了一个半，快到一个点儿，我没进你家屋之前，我就搁外边就收。4分钟。11点半，我是不到9点到这儿的，现在11点半，2半点呗。行了，好了。谢谢。行，这个完事儿了啊。哎，这一户修了2个半小时，这是不是日常眼瞎系列？我头一回我还上去那个地方了，树磨那地方还没看着，没办法换的线。这换完线这回好使了，这信号全足够了，以后也不能出毛病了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吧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